很多家长看到孩子咳嗽，去药店花了好几百，买了一大堆药，结果该咳还是咳，不见好转。其实药无再多，关键是对症。像孩子咳嗽的同时，还伴有口臭、肚子胀、大便干燥、消化不良、食欲差等情况，这个多是积食咳嗽的表现。这时候关键在于脾肺同调。你吃再多的化痰药、止咳药，治标不治本，积食会导致脾胃功能失调，痰湿在身体里堆积，从而影响到肺部，引发咳嗽不止。经辩证后就可以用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来调理。它是儿童专用的中成药，它不仅能清热肃肺、消积止咳，还能调理脾胃，缓解积食或者肺里有痰热所导致的咳嗽。夜间咳嗽加重，嗓子里有痰，呼噜呼噜的响，肚子胀，嘴巴有异味等问题，平时要做好荤瘦搭配，让孩子多吃蔬菜水果，少吃肉，控制里面等碳水化合物，以免增加孩子的肠胃负担。